史上最复杂、最大规模第12期疫苗接种在今天正式开打了。台北市先前爆发有疫苗无医护可打的窘境，台北市长柯文哲亲自公布实际的日约数字。以第一阶段来讲，中央给了大约41万剂的疫苗，台北市开出了约27万剂的量能，但实际的日约人数却只有19万左右。而听到了指挥官陈时中在前一天大喊冤，柯文哲也回呛说：“狼来了，我才冤枉。”再批中央疫苗预约系统有问题，更喊话不排除要亲自到卫福部找陈时中讨论。狼来了，狼来了嘛，所以陈时中这都很冤枉，那我们才更冤枉。柯文哲终于可以一吐怨气，十二期疫苗开打，北市先前 IP 医疗量能开不足，达不到中央给的疫苗数。北市府直接公布疫苗实际预约人数，指挥中心给了约41万剂，但北市第一阶段只能打27万，但实际预约人数居然只有19万。不能怪说这一段时间台北市的这些医院每个都抱怨连连，现在大家受不了，就是说，那我都准备好了，那你到时候又不来，啊，一次就好，一次我认了。十几次我就抓狂了。中央预约系统接手以来，疫苗预约和实际人数差距，从第二期到第十一期，准备了约163万剂，但真正预约却只有大约128万人。四种疫苗加总落差高达34万5千剂。最气的就是，好，我都准备好了，来打的比我准备的少35万。我不是要跟中央什么什么逆时钟，我说我们会去卫福部，你知道吗？到底疫苗接种是谁在管的？我们要跟他开个联席会议的。不排除经赴卫福部找指挥官陈时中理论。加上第十二期疫苗正式开打，其中包括第二剂 A 粒，但中央却突然宣布将开放 A 粒混打 BNT， 让北市爆发气打潮。今天在开始打 AZ， 就你今天宣布是要混打。我都不晓得到底要怎么说。疫苗量能争议再度剑指疫情指挥中心，柯文哲何时和陈时中说清楚讲明白，引发外界关注。记者陈武佳、许修明台报道。